嗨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再次来到露营车环游全世界。今天我们要去一个非常热门的新景点，叫做 Slab City。Are you ready? Let's go!露营车环游全世界。嗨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到了 Slab City。 哇，是现在非常热门的一个新的景点啊。这个 Slab City 是怎么来的呢？ Slab City 这个是一块空地，在沙漠当中，加州跟内华达州的一个边界，这个地方算是三不管地带。当年呢，是在世界大战第二大战的时候呢，是美国的海军陆战队用这个地方来做军事训练，很多的坦克车射击还有军人的训练都在这一块。后来没有世界大战之后呢，他们就把这一块全部拆掉了，留了一个非常大块的空地以及水泥地板在这边。所以才叫做 Slab City。 Slab 是在指那块水泥。现在呢，这块地因为空在那边，那美国人很喜欢自由，所以很多的流浪汉，还有很多无家可归的人，还有最多很多艺术家、画家都来到这块地来这边住。那来在这边呢，他们是没有水、没有电、没有洗手间，因为他们有一个理想，想要过着不用花钱也不用赚钱的生活，完全靠大自然，离开城市的生活，离开那种生活，就是一直赚钱赚钱，然后赚完了再去花钱，再去花钱，再去赚钱。他们要离开这种环境，来到这边大自然，与大自然共同生活。那你看到这些画是在一个地方叫 Salvation Mountain。 Salvation Mountain 呢，是整座山是由艺术家来创作的。这边所有的这些画上去的油漆呢，全部都是观众来这边捐的。所以说你到这边的话，你可以带几瓶油漆捐给这些艺术家，他们就会持续的把这个山做一些艺术品。像你现在看到的这个树呢，它其实也不是树，都是用泥土做出来的，然后再用那个油漆把它画上，让它看起来很像一个树。我很喜欢这些艺术家与生意人不一样，当我到现场的时候看到，从头到尾没有他要求要任何的金钱捐款，他唯一的要求捐款就是请你带一些油漆来，他们可以继续画画。所以这个整个 Slab City 呢，充满了艺术作品，而且他们住在这边呢，也不需要付房租，也不需要付停车费。那当然他是没电没水，所以当然也不用付水电费。它是一个很偏僻的一块地方，在沙漠当中，这边有很多的退休老人，因为很多的退休老人呢，他们领的那个退休金金额并不高，他们要住在城市里面需要花很多的钱来生活，所以他们就来到这边住在一台露营车里面。电他们可能露营车上有装那个太阳能来发电，然后住在这边呢，他们就会不用花到很多的金钱。你看这个现场还有人来这边做结婚的拍照，因为这个现场的艺术品是非常的漂亮。当我们走到这里面的时候呢，白姬也在用那个空拍机，其实现场会有一个人在这边管理，他会要求你不要走到那个走路走到艺术品上面，怕把它压坏掉。他也希望我们不要用空拍机，他怕空拍机会掉下来撞到这些画。
所以这个 Slab City 等于像一个艺术家的小镇。这个镇上呢，还有一个他们自己盖的图书馆，可以去里面借书，还有一个 Internet Cafe 可以进去喝喝咖啡、上上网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大舞台，啊，到了晚上有时候会有乐队在那个舞台上表演，你也可以去那边做观众，晚上听一些音乐性的表演。在回去的路上呢，也会经过一个很特别的景点，算 Salton Sea， 算是在全加州里面最大的一个内地里面的湖。搭这个大道，就是说他们叫做 Salton Sea， 就是叫做海。那其实这个海呢是人工制造的，而且它的故事实在是很有趣。它是一个在历史当中是一个意外造成的海。当初呢，因为这块地都是在沙漠当中，完全是荒废的，等于是没有价值，所以很多商人来这边投资，希望把一个美国最大的河叫 Colorado River 挖一个洞，把河水灌到这个里面来，让他们可以种田、种水果。结果后来呢，不知不觉水就用完了，这边干掉了，所有投资的人都血本无归。然后他们就一直跟政府反映，但是政府没有做出任何的动作，所以因此他们就自己商人一起聚集起来，一起去 Colorado River 挖洞，希望再次让水进来。结果他们意外的洞挖了太大了，这整片都灌水淹水，而造成的 Salton Sea。 谢谢收看露营车环游全世界。露营车环游全世界。